台湾啊，昨天晚上的一些政论节目主题还是放在日本继续挑衅大陆海警。那么在哪里？也就是在钓鱼岛，日本人还是不死心啊！4号、5号又来了，那么严重的冲突跟对峙，那么有几艘的这个海上防卫厅的巡视船以外，还有数艘的这个渔船。当然呢，中国非常的强硬，还是用强制管制，最终还是强制的驱离。那么参加栏目的名嘴说啊，中国那么在335天呐，真的跟日本人在钓鱼台为了这个领土的完整以及领域的这个主权，那么为了维护，当然啦，说非常的硬，也非常的不客气。特别是这1年多来，有几十次的冲突以外，另外也出动了052D 的这个导弹驱逐舰，以这个日本的这个所谓的准航母也在钓鱼岛海域，也是非常非常的惊悚的这个对抗。那么台湾方面呢？为什么赖清德、蔡英文、民进党执政这段时间呢？他们一直都没有声音，反而通过了立媒，也就是民进党控制的电视台请了一些绿营的名嘴既然反过来批评大陆海警，说他的执法什么野蛮粗暴甚至于站在日本人那一边他说大陆海警违反了国际的海洋法。你看看名嘴甚至于拍桌子说这个民进党是真的是不要脸，连自己的主权都不要了，为了拍日本人这个大哥所以他把钓鱼岛直接给卖掉，那真是丢死人好，大家可以翻翻内容，就是谢长廷他当然已经下台了，回台湾不当驻日代表了。在他任期当中就发生过1、2次，也就是台湾渔船渔民到钓鱼岛附近去捕鱼，然后给日本的这个海上保卫厅这个给抓走了，然后扣船然后罚重款这谢长廷既然还批评说，我们台湾的渔民违法啦你到人家那里不管怎么样抓了一条鱼，那就是犯法无话可说，该罚就罚，该抓就抓。你看看民进党的官，民进党的嘴，他们的脑里头是装了什么东西真的是卖国贼一样他不整天到晚在骂人家吗？说别人是卖国吗？他这就是道道地地的把主权让给日本人。我记得马英九在的时候那8年，我看他也很努力跟日本搞了2、3次的会议，都在谈什么？也就是钓鱼岛的领域主权是归我们的，所以渔民去捕鱼不算犯法，大家都有一个界限，也就是说，你的渔民捕我不抓你，但是台湾渔民去了钓鱼岛抓，你们也不要抓我们。这是在马英九执政的时候。那么从蔡英文执政以后到赖清德，你看看从来一直都不敢谈钓鱼岛，为什么？因为他怕得罪日本人。
那么我就不知道为什么民进党的执政就这么让台湾人感觉到好像怎么都是跟他们的这种理念跟台湾民众的这个所谓的民意完全是背向而离。那么这戏下去的话，我也看到了日本人不只说在这个钓鱼台捣乱以外他现在一直想军事扩充。你看这个岸田文雄的嘴脸天天的跳出来骂中国，跟那个拜登美国人揣一块，跟那个什么小马克思菲律宾人揣一块，干嘛？搞联合军事演习。那么在南海在台海，他就是又跟大陆对呛，一直就是非常非常的明显要搞军事扩充以外，就为了他的内需。什么叫内需？岸田文雄的民意已经不行了再不整一两个大事件出来的话，那肯定首相是当不了啦。所以这个时候台湾人都说了在钓鱼台主权方面，中国人才是堂堂正正的中国人。为了维护主权，你看看333天连续的作战，一次也不饶过日本人。所以不管是在台海、南海、在东海、在钓鱼岛主权上，中国绝对不让。台湾的民进党、台湾的民众，大家应该向大陆同胞学习。好，这一期节目阿元就分析评论到这儿。记得没有加盟粉丝的朋友，一定勇敢一点，点个关注。阿元非常乐意，也非常的欢迎，想交你这个好朋友。没有什么目的，就是我阿元有新的作品，你就第一时间可以先看到而已。那么如果是粉丝的，记得点个赞哦，也可以留言，我们可以互动。感恩，下期再会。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华卫视台湾台。